器出故障，维修难题记者帮。我找了售后说我不懂，我刚上任2个月，我可能不懂。心脏病发病急，争分夺秒送就医。百姓315马上为您呈现。各位好，欢迎收看由清血八味片赞助播出的《百姓315》，我是主持人小小。清血八味片专治血液粘稠，预防心梗、脑梗。节目一开始提醒大家，百姓315与大象新闻联手打通河南抗疫互助通道。如果您在生活当中遇到难题，可以拨打求助热线037166053888，或者是扫描屏幕上2维码，通过大象新闻客户端大象帮联系我们，我们与您守望相助。首先，咱们先来帮一下安阳的王先生。他说他买了一台抽粮机，但是刚买回来就无法使用，卖家还不给他维修，这到底是咋回事呢？2022年11月2号，家住安阳市汤阴县的王先生向栏目求助，说他自己是做粮食生意的，上个月在外地买了一台大型抽粮机器，现在却遇上了麻烦。我是在金乡市抽粮机那个厂里买了个抽粮机。180型管，180型，中区26米长，现在这个来家一4级，不能4级都就坏，一4级坏不能用。这机器花了多少钱？7000元。是新机器不是？新机器。他是把粮食从地下往阳台上抽是吧？对了，从下面抽，往上面都可以抽。你现在能不能带着我去看一下？可以，我给你看啊。那个是粗粮。哦，看见有个管子。对，这中间是电机，上面那个坏的在上面放着了，第4级机器就坏了。哦，断了是吧？断了，你放在。对了，这个钢簧，你看这钢簧了没有？看见了。这个一4级就断了，断了好几节嘛。那他这个为啥厂家不过来维修吗？是你们当地有疫情没有？你们那个双方？没有疫情，我们没有疫情。我跟厂长回电话，你找开票了，你把钱给谁付的？我把钱给了会计了，找会计说，我只付的开票，我不管售后。我找了售后说，我不懂，我刚上任2个月，我可能不懂。他来人给我修好了，能用，符合标准，不能用，退货也可以。新买的抽粮机刚试机就连续出现故障，王先生表示，他怀疑买到了质量有问题的机器，厂家没法维修，所以才一直不给自己处理。那么，王先生买的农用机械到底是什么情况呢？记者随后联系了他购买机器的厂家——新乡市渭滨区农友机械设备厂。在这儿买了个机器之后，现在出问题了。但是跟咱联系的话是这边是一直没有处理，就是我们想了解一下情况。这个事正在处理，正在处理。把我的问题给解决了。如果我们安装的问题，还是你们质量问题，来指导，是不是？我们中心的目的是为了机器使用。面对厂家的这一回复，王先生表示，他已经等了快2周了，问题依然没有得到解决。他现在需要对方给一个明确的答复。为了推动问题的解决，记者随后把此事反映到了新乡市渭滨区农业局。电话号码就可以。有他们这个售后的电话，能不能麻烦咱就是协调给他解决一下，行吧？行，我问一下啊。好嘞。目前，新乡市渭滨区农友机械设备厂的负责人来电表示，他们已经就此事拿出了解决方案。是这样的，它是跟我们这个产品是跟经销商有点问题，它是经销商卖的，这是个终端消费者，知道吧？因为经销商这一块它有维修和使用维修的义务嘛。但是经销商这个东西出了问题以后了，他这个东西好像是我管不了，我不想管，这个就是这问题出在这儿了。这是终端消费者肯定是受害者，对不对？人家不你怎么着呀？当推到厂家了，他肯定就来找厂家了。我们今天已经跟那个。通过当地的质检局这一块我们在沟通协商这个事儿，然后给经销商施压来解决这个事儿。咱后期跟进处理一下，把这个问题解决了，好吧？好嘞。厂里有没有联系你们解决这事儿？厂里倒联系来，30天他过来人，过技术员他来给咱修有机器，瞧能用不能？那好，麻烦你了啊！谢谢你关心俺多事。
在这儿希望厂家、经销商都能够积极承担起来自己的责任，对于产品的质量问题层层把关。当然，这售后质量更是得跟上啊，否则总是用推脱的态度来敷衍消费者，伤害的不仅仅是消费者的合法权益，还有企业的自身信誉啊。您说对吗？接下来的这件事儿牵动着家长的心呐。荥阳陈女士家的小宝宝咳嗽的厉害，症状一直没有得到缓解。我们的记者紧急帮忙联系医生，来了一场线上问诊，咱们一起去看看。非常满意，解了我的燃眉之急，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帮忙找医生。画面中一再表示感谢的是家住荥阳的陈女士，而在这之前，因为自己4岁女儿的病情，一直让她焦虑不安。孩子最近呢就是一直咳嗽，主要症状就是咳嗽，然后他的咳嗽症状呢主要是在夜间，就比如凌晨2、3点或者4、5点的时候，然后他会咳得非常的深，然后咳他会咽唾沫，然后孩子甚至会有想吐的感觉，但是也吐不出来。原来陈女士的女儿在今年9月份得了一场感冒，但是经过治疗之后，流鼻涕、咳嗽的症状直到现在还没有缓解。得知这一情况，我们的记者立即连线了河南中医药大学第一附属医院儿科2区主任宋桂华医生。那我想问一下啊，这个孩子他小的时候有没有湿疹呢？他有，他就是昨天他眼上下边还起了一个荨麻疹。对，那这个孩子是过敏体质，那过敏体质的孩子啊就更容易咳嗽了。你看这个孩子是干咳为主啊，是有痰的咳嗽为主啊？前几天是干咳，然后到今天就觉得已经有痰了，就这2天已经白天听着也是有痰的。咳嗽变异性哮喘孩子这种可能性呢非常大。通过宋主任仔细的询问体征，按照现有了解的情况给出了初步的判断。那么接下来该如何治疗呢？宋主任给出了这样的建议。咳嗽变异哮喘呢，实际上也属于哮喘一种类型，我们叫不传的哮喘。但是得按哮喘来治疗，你就用孟鲁司特钠，这是最首选的药物，是完全可以用的。然后呢，可以做雾化啊，这种孩子可以做雾化吸入，也是非常好的方法。那么这些是西药治疗。那我们对这样的孩子，最主要还是用中医中药治疗。但是我们现在没法开中药哈，我们就说给你指导一下这个平时的护理，好比你给他可以炖点这个白萝卜呀。或者加点这个百合呀、沙参、麦冬也可以用一点桑叶，然后也可以加一点杏仁儿啊，就用这样的几味的药，很简单啊，然后来给他煮一煮水喝啊，让它起到这个润肺止咳的作用。好，谢谢主任啊！我现在还有一点问题，就是他那个特布他林还有那个布地奈德，它的雾化量一天是几次？然后一次需不需要配生理盐水？各一支，这2种药一支都是2毫升的啊，各一支加到那个小储药壶里边，刚好是4毫升，哎就够了，就不需要加生理盐水了，早晚各一次比较好。好，行，谢谢你啊，医生，非常满意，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帮忙找医生，解了我的燃眉之急，真的是非常焦虑最近，然后现在有这么权威的医生来解答，我非常开心。希望宝宝能够赶紧好起来，同时也提醒大家，秋冬季节是流感的高发季节，一定要做好防护，有病及时就医，时间就是生命啊！下面高新区一名男子心脏病复发，突然倒地，紧急万分的时刻，大家齐心协力开展了一场生命救援。那边找车没有？叫过120，叫过120了。开车去了是吧？开车现在赶紧快！画面中的这一幕发生在郑州市高新区玉林社区五龙新城香榭园小区。正在做志愿服务的志愿者说，当时的情况十分危急。10月29日上午大概11点左右，然后在志愿服务过程当中，看到有人喊说有个老人倒地了，然后我还有我们团队的杨艳茹、黄金凯，我们3个人，我们学过专业的急救知识，所以我们就第一时间冲上去。我们发现的时候，他已经当时是手脚就特别硬，一直在喘息，不能正常呼吸了。经了解得知，倒地男子是因为心脏病发作而导致的昏迷。郑州市高新区玉林社区志愿服务队志愿者黄山峰等人赶忙对其进行急救，并联系120。他现在吃的是速效救心丸是吧？老师，你先听听啊。看到男子情况越来越不好，黄山峰等人决定自己开车送男子去医院。我背你手机先扔那，你扶起来。
老鼠家自己都对了。你看自己。那个推给我来。在黄山峰等人的全力协助下，该男子被快速送医，并得到了及时的抢救。当时病人情况比较紧急，我们本着第一时间把病人送到医院的原则，与时间赛跑。等我们发现病人倒地到我们送到医院，这个整个过程加起来不到20分钟。经过医生的抢救，现在那个病人的生命体征比较平稳，正在接受进一步治疗。命悬一线，生死时速，真的要感谢现场志愿者的飞奔助力。我们也期待这位大哥能够早日康复。守护者联盟，敬请关注。楼道间放杂物，办了友好邻里情。门口我现在放了2双鞋，方便遛狗。要不养狗的话，我们什么都不会放。加油站办了卡，怎料优惠有变更。我去用了 APP 付款的时候，他说你必须得加240以后才能享受以前这个优惠。守护者联盟马上为您呈现。警媒联动，守护和谐。这里是守护者联盟。俗话说呀，远亲不如近邻。可下面的这对邻居的关系却是愈发的紧张起来了，紧张到民警都过来调和了。咱们去看看。这一家是这儿尿狗尿，你看这儿。然后第二个门口放鞋柜，然后这边拉的都有剩，都有东西。已经从17年到这儿的时候已经好几年了，中间矛盾激化了呢，我就报警了。郑州的安先生报警说，因为隔壁邻居高女士几年来经常在楼道内堆放个人物品，导致双方摩擦不断。几天前，双方再次因为此事发生了争执。为了避免矛盾激化，他只好报警求助。接警之后，郑州市公安局27分局松山路派出所的民警刘青春第一时间赶到了现场。刚开始我去的时候啊，双方家门口都有鞋，然后那个楼道里啊晾了这个衣服啊、自行车。还有这个各种各样的吧，反正都是私人物品，全在那楼道里堆着。这个民警过来直接调解说 ，OK， 第一，不准跟门口撒狗尿；第二，这个门口不允许放鞋；第三，那两家不要再吵了。然后现在你看，我把我这边就原来是那个啥一个小自行车，我说 OK， 我挪走，已经稍微好了一点了，但是门口现在还是放鞋。然后这个防火门后头，啊，这是他家的东西。对，1个月了，还有个门口这样放。为了避免双方再次发生争执，民警找到了安先生的邻居高女士。你好，老师，我松山路派出所上民警。原来是我这儿放了个小鞋架，后来他家现在说是不让放，那就不放了。我就把我所有东西都清了，也没有再放鞋。我现在我也不晾东西了，对吧？全部按照咱们那个协商以后了再做，没有任何矛盾。现在。来，你先带我带你看一看来。啊，这后面东西是谁的？是我的，一直在这搁着了。高女士承认，消防门后的杂物和挂在家门口墙面上的鞋子确实是他们家的。那么，既然双方之前都表示愿意把楼道里的杂物清理干净，现在高女士又为什么没有清理彻底呢？我们不是养了小狗吗？它偶尔的会那个弄脏。这个条数是我那个扫楼道的时候要用。门口我现在放的2双鞋，方便遛狗。要不养狗的话，我们什么都不会放。我明白你说的意思，但是说这个东西是公共面积，咱房间以外的咱门以外的面积啊，都属于公共面积。我建议你为了邻里和谐，咱可以把2双鞋啊放在里面，外面啊放这些东西。我建议你为了这个消防安全，还是说收到自己家里面，好吧，老师。对此，高女士表示，放在消防门后的杂物她可以拿走，但是挂在家门口的鞋子她不会收回屋里。门口最起码有1/3是自己家的公摊地方，我现在放的我墙上是我允许的范围内，我只要不放在地上，我放在任何墙上，我挂个东西都是允许的。然后我也去物业报备了，物业是允许的，你们该去找物业找物业。为了化解双方的矛盾，我们电话联系了该小区物业的工作人员。对面这个业主是想让对方清理干净，但是那个女业主她意思是她已经给咱物业报备过了。那我想问一下，就是门背后呀，包括门口放鞋，这个物业这方面是允许的吗？咱不允许放了，俺的队长已经上去说过几次了，因为这不是一次吵架了，无数次了，这几年了，之间他俩就一直因为这个事吵架。俺都说呀，因为这事吵架，要是搁一般人早都拿到家里不会脏了。那个高女士，如果她这个东西始终不愿意收回去，那咱物业会不会采取什么措施呀？那这给保
保安队长说，这保安队长他可能会收吧，或者通知了之后会收。现在再给他打个电话联系他一下。10几分钟之后，物业的一名负责人来到了现场。公摊面积是大家伙的面积，不是你某个人必须给我占用了，你某个人没有权利占有。我整天说，我整天转，你这非得把那写放到楼上吗？那对呀，像这种物业有没有？物业没有权利啊！你说这东西俺能咋弄？有呢，咱物业上咱没那个执法权，也没啥，咱只是协商。我用叫他们两家说，我都能去协商多少位。该小区物业公司的负责人表示，虽然物业工作人员有义务管理公共区域，但是目前高女士已经清理了摆放在楼道里的杂物，所以他们也没有办法强制要求高女士把挂在大门口的鞋子收回家。你也完全可以去法院起诉，但是我说，如果说我确实不建议你因为这事把两个之间的事在闹大来闹僵，好不好？毕竟以后那还是经常的邻居。接下来我这个跟着这个物业再沟通，争取这个到最后把这个问题化解了，对吧？他这矛盾化解到最源头，中人好。话说回来，这2双家用鞋真不至于对簿公堂啊！咱们都让一让，和和美美的，心情也好，不是吗？好，接下来咱们去加油站看看啊。有位车主加了油却不愿意付款，是忘记了还是另有隐情呢？我金光路牌因过不响，这是报警了，把情况讲一下。这边一个顾客加完油，然后就是不付款就开车走了，然后我们员工肯定是不会让顾客走嘛。然后顾客说不让员工拦着，然后当我知道这个事情的时候，来的时候前厅顾客已经走了，然后我们就没办法，就只能向110这边求。延长壳牌郑州联运路加油站的工作人员张先生报警说，车主郭先生在他们加油站里加完油后不付钱就离开了。无奈之下，他只好报警求助。接警后，郑州市公安局27分局京广路派出所的民警郭富强第一时间赶到了现场。每个车它不像自行车呀，它可能不是实名登记的，车辆都是有套路管理的，它能跑了。随后，民警电话联系上了车主郭先生，并通知双方一起到京广路派出所协调此事。那么，车主郭先生为什么在加油后拒付油钱呢？当时他们宣传的就是1升油，然后充500，然后可以享受1块钱的。包括他们现在那个外面围栏的都是这样宣传的。我以前充的钱，现在卡上还有。然后今天我去加油了，然后我已经加完了以后，我去用了 APP 付款的时候，他说你必须得加240以后才能享受以前这个优惠。当时我一加的时候，他也没提醒。然后我问的时候，他说我们墙上有。当时我也是急着去送孩子的，你这样搞让我也很难堪。我说要不你给我应该享受的优惠。另外一个我就是急着接孩子，我说你要不你先打110，我等一下来处理。郭先生说，因为该加油站有充值优惠活动，所以几个月前他才在那儿办了一张500元的充值卡。可是没想到，当他拿着充值卡去消费的时候，该加油站的工作人员却告诉他，只有加满240块钱的汽油后，才能享受1升便宜1元钱的优惠。他觉得自己中了加油站的套路，才拒绝付钱的。刚才他说了一个重点，就是他充卡的时候，咱承诺了人家是1升。就是说优惠1块钱，对吧？之前都能享受优惠，为什么现在咱的优惠政策有调整啊？不是，它充值卡这个优惠就从来没有变更过。充值客户1升在汽油会员直降的基础上，充卡是1升优惠2毛。我们变更的是什么？是汽油加购单升优惠的价格。以前是不管顾客加100、加50，是吧？不管多少升，它都有优惠。9月30号以后，加到240，1升优惠5毛；340，1升优惠8毛。当然了，可以和你那个充卡那个2毛合并累计。其实还是有一些调整。对啊，因为这个原油价格的上调，我们这活动会经常变更的。这位先生加的是应该是195块8毛9吧，好像是，离240的门槛差距非常大的。你就不管怎么加，他都享受不到那个优惠。那咱事后咱就按照程序。延长壳牌郑州联运路加油站的工作人员张先生承认，因为原油价格上调，所以他们加油站在9月30号以后就提高了优惠门槛。但是郭先生充值卡的优惠始终都有，所以他希望郭先生能按照加油站的现有政策支付油钱。但是对于他的这一要求，郭先生并不同意。我充钱的时候，我真的是你们壳牌，这我大老远
从南三环第一大街然后跑过来，一下子把门槛提起来了。你第一调整，因为通知消费者，对不对？我们作为一个加油站，肯定有些通知不到的呀。我们所能做的就是什么？就是在各个站内，包括便利店里面收银台设置各个一些优惠措施啊、广告牌啊，什么这些广告物料。不可能，我每次去你加油站，先看一下你们的通知有什么更改不？那你说那个现实吗？我去加油的时候，你们员工有没有提醒？提前提醒。对呀，是啊，因为我到时候问出来的时候，你们员工说那不是在那个上面。你看见没有？这就是问题的关键。他充卡的时候，他觉得咱的优惠门槛挺低的，然后结果充完卡之后，可能他觉得咱的优惠政策变了，优惠门槛提高了。他觉得我挺信任你的，但是最后可能有一种被欺骗的感觉，他心里有点不舒服，他才不付钱。理清事情的来龙去脉后，民警认为之前双方只是因为沟通不畅才导致了纠纷的发生，现在希望他们能够换位思考一下，解决问题。咱都知道，连云路3环这儿有加油站，那500米之后，碧云路那儿同样有加油站，为啥来咱桥牌了？那就还是相信咱这个服务，对，相信咱这个品牌。算了，然后各退一步，然后一切也妥了。可以，23升按原先不是23块钱吗？你说我情况，你咋说我咋做？他刚才你看我喊点问他，这钱出不了是他们出，然后这一人出个一半，23块多嘛是吧？一人这单个12块钱妥了。可以，195块8毛9，那就减掉12块钱，183。所以我怎么付？你扫微信吧，要不？可以。经过协商，延长壳牌郑州连云路加油站的工作人员主动表示，在现有的优惠基础上，每升油再给郭先生适当的优惠。对此，郭先生也表示同意，并现场支付了油钱，双方和解。也是讲道理的人，你也是讲道理的人。如果那要不是讲道理的人，光俺2个人努力是没用的，对吧？还是说明大家还是然后这个为了构建和谐社会，都在做努力啊。特别是你像你这，你要是不弄这，他不会说一个电话都跑过来了，那么远去送学生去了，他咱解释了。像恁这个然后壳牌，然后大家都知道，服务各方面比较好啊，希望恁以后越做越好，懂吗？啊，细节一样再弥补一下，然后以后呢就是及时更新那种活动本，是员工也给提醒一下，避免再出现这种情况。不好意思，给你造成困扰。好，中。那我再见。好，慢走啊。虽然这次的油钱问题是解决了，双方各退一步，皆大欢喜。但是在这儿，小小也想给加油站多说2句啊。如果相关优惠有变更，除了贴相应的告知贴士，还是要在口头上多多的给顾客传达几句话的事儿，避免给双方徒增麻烦呀。